那小鸟，你如果说真的画到小鸟的时候，画到很精熟哈，真的很累啦。那个彩云姐，你画1000架呗？阿没哈，我大概至少画5000只以上有，就是从我开始画到现在，5000只小鸟一定有哈。所以大概我画了假设我真的从我开始画到现在5000只好了，我跟各位讲，前面4000只是丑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不满意的。我现在来看，我前面的4000只我都是不满意，后面1000只可能觉得还不错。所以各位，你今天才画第一只，你还有4900只的努力空间，所以不要太气馁。今天画不好也不要太气馁，好吗？连我都要画5000只了嘛，哈，所以不要太气馁啊。但是那是我，因为没人教，所以我必须要先练习4000只，对不对？你有人教，你可以只要练习100只就好。你看，有人教跟没人教就是差40倍哎，啊。好，那我们回到这边，那你画动物哈，画动物任何东西，你看我们上次画蜜蜂，我也把身体结构都讲了，你才有办法画。画小鸟也是一样，你要知道你这一笔下去在画什么，了解吧？你这一笔下去，这里学个为啥？唔知呢？再一笔，搓一搓，变成小鸟了，最好是，这就小鸟了吗？其实你根本不晓得你在画什么。你刚才抽这一笔在干嘛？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画东西要了解。所以等一下我每下一笔，你就知道我在画哪里，好不好？来，所以你要认识一下。第一个，人类跟所有动物都一样，有2块头盖骨。第一块，第二块，中间有裂缝。你去摸你的头盖骨，中间有裂缝。你人长的时候是2边包起来，最后合起来。所有动物都这样，所以这里有一个头盖骨。然后头盖骨下面有一个洞，这是眼睛，了解吗？哈。然后再来就是嘴巴，看到吗？这是嘴巴，这里有一个关节，颞颌关节，知道吗？颞颌关节，然后这里是脑容量，我现在画的有点丑，故意的哈。然后这里其他的骨骼我就不画了，这里是什么？颈椎，对不对？颈椎下来有锁骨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哈，有锁骨，然后下来有锁骨，下来有肋骨，对不对？肋骨这里面是什么？肋骨长在哪里？长在脊椎骨上面，所以这边的肋骨看到吗？然后肋骨是保护内脏，但是到了最后有一个剑椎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里有锁骨之后有桡骨，这里有一根指头，然后再来还有一根骨头，那这里其实有脚趾头，总共有4只脚趾头，就跟人类退化一样哈。好，到这里 OK 吗？好，那再来鸟类通常这里都还有一块胸骨，你把脚给给吧，我直接扔滚加。好，那这里有骨盆，对，对吧？好，骨盆过来有大腿骨，啊，再来有小腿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另外一边我就不画了。再来，这里有脚掌，很多的小碎骨，对不对？然后开始长中指4节。有脚趾甲，再来这一个两节脚趾甲，这里3节脚趾甲，这里1节倒钩脚趾甲，看到没有？所以它的脚趾是2、4、3、1，几节都要分清楚哈。好，所以这是一只小鸟的外形，骨骼，然后长肉长上去，所以肉包这个是骨骼，所以肉覆盖上去，肉就长上去，所以这个还没长毛所以脖子好瘦，然后肉长上去，然后这个是你去烤炸鸡的时候，大腿好，
这是还没长毛的小鸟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下来开始长毛，好不好？长羽毛，所以身上这里就会比较蓬松，了解吗？哈，脖子这里就会有一些蓬松的毛，那上面这个毛是很细微的细毛，对不对？身体覆盖满满的细毛，对不对？啊，覆盖满满的细毛，所以我们叫做覆羽，覆盖的羽毛。好，那这里当然也是长了很多的细毛，但是为了要飞，开始这里会长第一次的一个短短的有毛管插上去的，然后再来又长，有没有？这个叫做一级飞羽，为了要飞行的。那这个叫二级飞羽。那这上面还有一些小小的长在肉上面的尾端的，叫三级飞羽。那这个地方都长肉，那这个尾巴长在这里，这里是尖的，所以尾巴会长在这边。那平常没飞就收起来，会飞的时候就打开变扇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尾巴我把它，这个叫尾，对不对？尾羽 ，OK 吗？好，那我们把这个尾椎再放大给大家看，这是尾椎吧？飞羽是这样长的，对不对？不是，尾巴是不是这样长？然后上面会有一些羽毛把它盖住，下面会有一些羽毛把它盖住，刚好这样夹起来，看到吗？那这个羽毛其实是还有一点力量，所以当然配合它的尾椎、剑椎，所以会这样，所以它可能会这个可以上下摇摆，然后当然它的这两块羽毛就这样，有没有？所以这叫做尾上覆羽。这个叫尾下覆羽，了解吗？哈，好，所以这个是一个鸟类结构，所以等一下画的东西每一个都要画到。第一个头盖骨一定要画到，好不好？再来胸骨要做出来，了解吗？胸骨要让人家觉得它有一块胸骨，所以叫节龟爱碰开，了解哈？那这里没有胸骨，这里肚子要凹进去，所以肚子，那这里叫咽喉。对不对？当然还有很多细部啦，那我们工笔画就要注意的非常细，但是写意画大概知道一下就好。所以来，咽喉会凹进去，胸会凸出来，腹部要凹进去，了解吗？好，尾椎在这里啊，那再来眼睛一定在头盖骨下缘，把就你崩裂它个定，头盖骨大概到太阳穴这一块，对不对？眼睛在头盖骨下，你不要眼睛画在头顶，好。好，所以大致上鸟类的身体结构这样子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接下来就把它变成真正的小鸟，这个好乱哦。我们现在把它变成真正的小鸟，来，我就要重新再把它整理过。你从外观看，第一个是嘴巴。来看啊，嘴巴，那这个嘴巴的形状跟你吃什么有关系，了解吗？吃骨头的，吃骨类的，那就厚短；吃虫子的就比较尖长、尖细哈，细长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嘴巴因为中间是不是裂开来，对不对？所以中间这一条线，如果闭嘴的时候，中间这条线应该是比较长的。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是骨骼部分嘛，对不对？骨骼部分之后，这个嘴巴角的上后方是一个眼睛，你这个线不能在嘴巴的上，就是眼睛不能在这条线上或者线下，一定在线的后上方。好，那上面就是头盖骨了，对不对？头盖骨，所以这边呢毛就开始长上去，看有吗？所以这上面呢都是，我如果从这边开始看一下，这一块是头盖骨，对不对？头盖骨大概是跟眼珠大概切齐，是不是？好，那这个地方叫做额头，所以呢，额头有一点斜角。然后这个头顶，你去摸你的头顶是圆的还是平的？平的，好吗？
圆的就准备出家了。好，那这边是后脑勺，对不对？那这里有，接下来这是地方是什么？颈部吧。后脑勺的下面是不是颈部？所以这样子动来动去，这里会头发会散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会散散的，了解吗？因为这是后颈。好，那再来眼睛这条穿过眼睛有一条线，刚好这条线我们叫做过眼线。那穿过眼睛的上缘，我们叫做眉线，眉毛的眉；眼睛的下缘，啊，我们叫做腮线。再下来叫做颊，脸颊的颊，了解吗？哈，颊线。再来，刚好在这个边缘线叫做喉线，有没有？好，那咽喉是凹的，我刚刚讲的是咽喉是不是要凹的？接下来咽喉下来接什么？接胸，是不是接胸？所以胸要怎样？要凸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这里就是凸？啊，所以这里咽凹了以后，这里就是胸了，就要凸起来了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接什么？肚子，肚子要凹进去才好看。才有姿态，了解吗？好，那这个后脑勺后面下来是什么？背，是不是背？卡加偏嘛，对吧？啊，所以背一直到哪里？到尾巴尾椎，对吧？但是这里不是有肩胛骨吗？是不是？所以就是有肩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有一个肩膀，肩膀下来这个叫什么？三级飞羽。记得吗？刚刚讲的三级飞羽，对不对？然后平常不飞的时候，这个合起来，这叫什么？二级飞羽，然后一级飞羽，看到吗？收起来刚好一个小三角形。那这里的背后面是不是也看得到？对，后面是不是也看到一点点？所以这边也有二级飞羽、三级飞羽、一级飞羽，是不是小小的？好，那这里接下来这个是什么？尾上覆羽，是不是？这是尾上覆羽，盖上来，然后它下面就是什么？不是尾羽，尾巴啊，尾上覆羽盖尾巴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肚子凹进去之后，刚好在翅膀的一级飞羽下，三级飞羽下面大概会长一个什么东西？大腿。是不是大腿？大腿后面就是屁屁了，对不对？屁屁会上来，这叫什么？尾下覆羽，是不是？是尾下覆羽。所以这个上面是尾上，这下面是尾下。好，所以一只鸟外形就出来了。我刚刚讲的所有骨骼跟现在都有关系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每一个地方你下笔之后，你就知道我在画哪里，了解吧？哈。好，那再来，大腿骨有一半藏在里面，所以一半伸出来，一半在大腿里面，接到这边是不是髋骨？好，然后另外一节就出来，是小腿，大腿、小腿，然后再来，这是长肉，脚掌，然后开始长一根脚趾、两指、三指，有没有？那本来不是说243吗？工笔画要这样画，协议大概就是多画2节就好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指甲，这是这一侧的啊，另外一侧嘞，可能就看得不是很清楚，在这里。好，所以一只鸟基本形态。来，从这个骨头到最后长肉长羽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有没有？这是最基本的。好，那我们因为停在树枝上，我把这里遮掉，请你看今天的画稿，是不是就这一只？有没有？是不是这样？
好，所以你如果掌握了每一个地方的时候，你就大致上可以掌握一只小鸟出来。所以你画每一笔，你都知道我在画身体的哪一个步骤。至于它的面积、大小、颜色、位置，这个就是要练习，就是要观察加练习。我现在不用看任何东西，随便画一只鸟都很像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因为我画5000只了，好，所以，但是至少你要知道整个结构，你才有办法画。你如果不懂，我就画，当然也可以画出像小鸟的东西出来，但是就不活啊，就是好死哦，或者说不灵活、不漂亮这样子，好，那小鸟是这样啦，永远画不完。一只鸟，单单麻雀你都可以画几十种、几百种姿态了，那何况鸟类那么多种，对不对哈？所以不要急的哈，不用太急这样子。所以今天如果你的小鸟画得不好，正常，好吗？